在影片开始之前，记得先去 YouTube 上面搜寻黑羽 LIV 订阅一下，再来看影片哦。各位观众，我们要准备发射 ，Let's go！好，各位同志好，欢迎收看病毒。我再给你最后一次机会，第十二周病毒报告。哎，我算得很清楚哎。看，你还在查说我中毒后已经过几周了？没错。好啊，你接不下去了，好啊，冷场啊，现在怎么办？继续啊。你这一集要干嘛啊？不讲话、啊？你又没介绍自己哦。大家好，我是黑仔熊。你平常真的是这样介绍的吗？一定不是，我看我有 vlog， 我 vlog 我从来没在自我介绍，好不好？说不定你的影片上面分享到东森上面，东森不知道他们点进去是不是看不到你是谁？他会把头剪掉，不会，他只会留我十分钟里面。看好像也是。好，今天我带了一个东西要分享给平常都只吃茶叶蛋的黑熊。因为他很穷啊，像我就职在这样子就职的时候，他每天吃茶叶蛋，还有卡拉木菌，跟一些垃圾食物，那今天没办法嘛，有个人就是十万订阅啊，哎不对，快十五万了吧，每个月的收益就是我的十倍啊，我在这边做一年，这不能乱讲，你知道吗？我在这边做一年，可能收入没有他半个月多啊。你看你屁咧。他刚才呛说四样子是不好的公司，没有，我没有说这样子。小哈。我先说他们给我的钱很少。我这一段已经剪辑。今天呢，我带了这个日本有一个叫日清的泡面，我知道汪汪。干，这个废物，说不定汪汪还不是日本的，是台湾的。干，那这就是日本日清他们推出的那个 UFO 烧烤口味的泡面。那我们今天就来试试看看。吃了就会带走。我觉得吃了就会带走。我怎么吃了会带走？UFO， 看不是那个，其实，真的好笑，你在烧什么啊？现在还大分量啊，130kg， 好吃到站起来，有没有？啊，接下来我们拿去泡吧。来，摄影师，不好意思，帮我带一下，你家都没有多少包泡面吧？我们这是泡面系列。现在要到十一楼。哎哎，傻笑，为什么会这样？啊，怎么了？哦，因为这边电灯波纹的关系。哦，好屌，真的，等一下出去就没了，相信我，这是非常，这是一个很难以用言语，像黑鱼这种人是这辈子不会理解为什么会这种。他这种灯是什么灯啊？就是 LED 灯那种。随便干人家的饮料。这就是黑熊。好，我们现在来看一下这个里面。你可以讲话吗？你也是，这是你的频道，不是我的频道。来，换你。我们这样子是不是可以拿去那个啊？对啊，对啊。我们可以去鬼屋。鬼屋系列都是这样拍的。哦，真的、哦。好啦，那我们来看我们的泡面吧。好，快点，快点。黑熊，你想吃吗？哎、欸，你知道这个很特别吗？不知道。它就是我们，它这个口是那个滤水口。那你全部直接撕起来就什么都没了。对对对，所以不能全撕，你知道吗？这个是等一下要加进去的酱吗？要把它先泡开。你看它的面条非同一般，就只是哎、欸，这滴水，这滴水，你是白痴哦、喔。不重要，你不要倒出来就好了，你就好好的拿着就好了。啊，它就剥掉了嘛。可以捡起来。大力胶在哪？有个人要泡泡面，结果他的碗破了。黑羽来，就只有这一节没了。看，真假的？真的。屁嘞，一定会漏。我们好困难了，你真的只有这一节吗？真的，我骗你没钱赚。你才困难嘞，你给这什么烂东西？泡一下，准备要拿下去了吗？对，我们好忙哦，我们要一直下去，我们就是在这边就好了。也是可以的。好，对，它低。是不是拿什么东西给它接吗？抹布。你们知道吗？不知道。是拉拉的桌子。哦，拉拉的桌子最后是这张哦。对呀。所以刚刚看到我们在滴水，他整个傻眼。拉拉，你介意吗？他刚刚是希望你快走。
哦，好啊。哎，你的元翠是干走的吗？对，那我要干走的。来来来，我们一起干。新鲜的水槽就这样子被你玷污了，我在这拧呀，然后我过去啊，我过去，我过去，那过去就来不及了。过去，你真的很怕哎，干。首先呢，我们先把我们的水槽给你撕开来，然后滤水。其实他刚刚在楼上一直已经有不停的滤了，因为他破洞面超膨胀的，是不是烂掉了？干，又泡泡面泡失败了。是一种放屁的声音，我们。泡好了，那我们请黑兔来帮我们加料。好，加料。第一个，先加这个饭。你剩什么？你怎么去切？你剩粉，你才剩粉哎、欸！对不起，你知道我刚刚讲那个？哎、欸，我不会被挤，我们一定会被挤。那这样，不能模仿那么像。哦，好，没有没有，这样。bang， 完了。我觉得我应该不会剪掉这一段，我要把它拖在那个什么论坛第一什么第一个。好，这个另外一个酱料包是会辣的吗？有点辣，看起来超辣的。可是他说还是说酱烧，不会辣，目前吃起来没有辣。哎，那它就是酱烧。接下来我们把它拉拉的。先请黑熊先来。你讲，好假吧？干我大哥，咬住我好不好吃？白痴哦！好太小，是不是？黑熊一直在细心品尝，你要那个浮夸的表情这样。没有那么厉害，所以我没那么。哎、欸，可是你不喜欢再吃一口哎、欸？看我夹筷子的姿势其实很标准，真的假的？哎，真的。看我不行，我觉得那样很麻烦。四月兄弟来点评语吧。我看这个老板，我觉得蛮好吃的，烤肉酱的味道，我觉得蛮好吃的，真的还不错。嗯，酸也酸中带甜，一咪咪，然后有那个辣，辣它辣的地方应该不是它那个辣粉，是酱。嗯，是酱，它辣很辣粉。而且我知道为什么你要吃很辣，因为你直接克酱。然后再来是我就泡太久了。这个如果再泡干一点，就是、哦、它现在已经软勾勾了。干一点的话，就变干面炒过来的感觉，会比较好吃，变得比较嫩 Q， 比较脆一点，会比较好吃一点。这个严格说起来，我觉得好吃，可是我不想吃的，我已经很饱。好吃哎！如果黑鱼有剪进去的话，你们应该刚刚会看到旁边有放一堆泡面。对，所以我已经很饱了。我觉得这个真的是好吃，就是你可以拿过来吃。厂商没有骗我，这是可以拿来当。你现在厂商有在看影片吗？不好意思，你看黑羽就是一个，他第一句话就是厂商没有骗我。他上次没有一个对你不信任。对，他这边有一个讲话中肯实在的一个 YouTuber 在这里，虽然订阅现在才2万快3万，但我们是未来是有10万订阅的潜力的，你不考虑发一下吗？他连衣服穿都不穿 YouTube， 不专业。我因为这样子，大家才会觉得我跟大家很像，我们是在一个亲民的路线。我们连吃泡面都讲中肯，我直接拿维力炸酱面来跟他比，然后我下一句就讲维力炸酱面比这个好吃完了。表演费给我，这一碗多少钱？这一碗，实际上一碗差不多多少钱？53，53啊、哦，那我觉得可能买啊，你想想买30天？没有，我可能想买维力。这个我觉得真的可以吃了，好了，以分量来讲59块，我真的觉得可以，而且只是可惜，我觉得它有一点可惜，它有说是150G，就是它料太少。它没有菜，几乎感受不到那个料，所以觉得如果它加了一些料的话，可能会加更多分。其实我最近已经很久没吃泡面，真假的？因为我对那个泡面的味道真的有点……他刚才已经吃完一碗泡面了，他现在又在吃，又打算把它吃完，你是多饿啊？没有，这我的啦，你干嘛啦？好饱啊！那我觉得他有在看嘛？你看这个人就是到处对人不信，没有，这边有一个订阅2万块钱。真的很想要自荐，好了，我跟厂商谈谈吗？不要，给我钱。好、啊，那个今天拍片，我觉得这泡面算还蛮 OK 的，酱烧味道非常的重，只是我个人啊，我会觉得说有点不够辣，我觉得可以再辣一点。
那各位观众，如果喜欢今天的影片的话，像订阅喜欢，那不要去订阅黑仔熊的频道，记得要来这边订阅我的频道。没关系，他不缺，每周一定会发影片。他现在有工作有正职，他不缺。然后我非常的缺，对，我非常的缺订阅数，各位。那黑羽的订阅数已经太多了，他上次跟我说他还觉得有点不烦。哎，达成100万。好，那各位观众，我们就下一部影片见，拜拜。